今天早上又忘了喝药。你啊，我自从西部强身之后，这气喘病早就不犯了。你瞧这孩子，从小没娘养，都被你给宠坏了。你也应该再娶一位亲事，让人帮着好好管管他啊。我现在正在忙着振兴咱们霍家的声威，我要让荆门之内无人不知无人。